250R 的这个媒体试驾会。下面由我给大家讲解一下，就是我们赛道的一个布局，代表的是我们有一个车辆有一个技术状况。把轮胎给我磨好啊！好啊！啊，接下来是我的啊。把车给你摔坏了。赛道试驾不错，怕吗？第一次下赛道，加油！来，拿过去。